我们请张家泽议员发言。谢谢。大会的主席，我们王彩云王议员，然后第一审查小组的所有处长、科长，以及我们议会的同仁，还有现场的媒体记者小姐，跟所有关心我们南投县政的亲朋好友，大家早，大家好。我想先针对这个我们殡仪馆的部分哈，之前常常有民众在跟我提到说，这个殡仪馆当然因为我们这个风俗民情，我们会有烧这个金纸的这个部分。那这个金炉烧完之后反映出来的这个灰烬哈，对于民众来讲也造成一个困扰。那我想就叫一下这个主管的这个民政处处长哈，来是不是目前有针对这部分有收到民众的陈情，然后有进一步的这个解决方案？我们请处长回答。谢谢大会主席王议员，谢谢张议员就殡仪馆设施改善的部分提出关心哈。那因为南投县立殡仪馆哈，它是民国70年营运到现在已经长达37年，所以县府每年都会针对设施设备老旧的部分哈，我们会编列预算来办理汰换或是更新。那刚刚议员关心的有关金炉的部分哈，我们在今年度有编列90万的预算，那就现有的金炉哈，加装环保的处理设施，要改装为环保金炉。那也相信说改善之后哈，那对燃烧金纸所造成的一个空气污染会做改善，那我也会提升馆内的空气品质。谢谢我们处长哦，提前有可能之前很多人都在反映，那我想这样子是一个很好的这个作为。那另外要跟处长确认一下哦，这个虽然已经编列预算，这个预计完工的日期大概是什么时候？跟议员报告哈。那这个案哈，我们在年度初就开始执行了，有经过第一次的流标，那第二次是在5月14号有开标，那开标完成之后哈，我们会签给首长核定之后来办理决标，那决标之后还要跟厂商签约，那签约之后，施工的期间大概40天呐，那如果说以现在的时间往后推的话，我们是预定7月底前会完工来正式启用。好，谢谢处长。那这部分哦，真的就要麻烦我们民政处这边哦，针对这个施工完成的日期，一定要加紧的这个把关，因为这个空气对于附近的民众，对我们南投市的居民来讲，是一个很严重的面对这个问题哦。那后续另外也要再请教一下处长哦，也是针对这个殡仪馆的部分。那当然我们基于职责哈，我们常常会到殡仪馆做碾箱或者参与公祭的部分，当然我们有看到这个殡仪馆有持续，就像处长讲的，持续做改善的动作。那当然还是有一些民众，给我们陈情，给我们反映哈，比如说像这个有外地来的，或者是说一些亲戚朋友要去碾箱的时候，他们针对于到这个殡仪馆的时候怎么走，或者是说怎么样找到他们那个要碾箱的这个小灵堂这部分哈，我想也要麻烦我们的处长是不是？在后续再去做进一步的了解。跟议员报告哈，有关殡仪馆祭拜室的使用表哈，是放在殡仪馆大门一进去入口的右手边的服务中心内了。就诚如议员讲的，一般民众等于说我们标示的地点可能没有那么明显了。那这个部分也谢谢议员的提点哈。那是不是说我们会后？这个部分我们来做改善呐、把那个祭拜表的一个使用表哈、把它标示清楚，而且也放在那个明显的显眼处啊，让那个吊唁的亲友他们一进来就可以马上找到那个祭拜室哈、然后我们那个祭拜室的使用表哈、那最主要是标示亡者的姓名，还有出殡的日期，还有他使用的一个礼厅。谢谢处长，但是我在这里也就是就我个人过去听到的跟自己的经验哈，我们想往往那个自己的这个亲戚或好朋友过世的时候，我们常常接到电话，他们就会直接说啊，我们可能就在殡仪馆的小灵堂，在靠近里面的部分。那这个可能常常这样子的经验，我想接下来处长在做这方面的改善的时候，也把它纳进来考量。那另外是不是在针对也是一样针对殡仪馆这个部分啊，当然
就我知道好像会有不定期的这个检验嘛，那是不是未来在这个不管是设备啊或者是民众使用上，也就是说多关心这部分，因为这个毕竟是我们民众齁都会去使用到的一个部分，这部分也要再麻烦我们处长再多多关心，谢谢处长。好，那处长请坐。另外齁我再请教一下，就是关于这个民众也有在澄清这个劳资纠纷的关系齁，过去我有接到几件，不管是这个资方认为受到委屈或者是这个劳方受到委屈齁，那当然有我们近期这个在我们民间乡这个新街的这个医院有发生这个营运上的问题，所以我在几个月前就有收到这个民众关于他在薪资或者是在奖金上的这个部分有产生劳资纠纷，那当然也要在这个处理过程当中齁，当然我们也知道这个社劳处关于解决这个劳资纠纷非常尽心尽力，我也陪同过几次齁到那个县政府里面做劳资纠纷，但是往往有时候这个资方如果他故意不给付或者是故意不出面齁，常常会造成我们这个民众求助无门，那关于这部分我们是不是请我们的这个社劳处的处长齁可以如果就这个资方他故意不处理的话，有没有后续怎么样来协助我们这些一般的民众来解决他的这个劳资纠纷？我们请林处长回答。谢谢三位主席王议员还有谢谢张议员对这个新泰与妇幼医院劳资争议案件的一个关心要跟张议员做一个报告的是有关新泰与妇幼医院他在三月七号有函报一个大量解雇劳工计划报到县政府来要在五月十一号要解雇34位的劳工了，那这个案子会发生这样，就是诚如刚才张议员所讲的，就是说这个院方有积欠工资啦，还有特休、未休还有以及那个相关的费用，那这个部分他未定期给付薪资，我们本府这个部分已经有裁处6万元的罚款，最主要就是说希望能够要求院方能够注意劳工的权益的部分，那现在就是说因为这个问题非常严重，那现在就是说资方的部分一直未给付薪资，那现在就是4月11号他们有30几位的劳工有来申请那个劳资争议的调解，那我们同仁也在4月11号已经有调解，但是资方还是没有出面，那就等于说调解不成立，那调解不成立现在就是说我们同仁在5月14号有到现场再去做一个访查，他结果 未解雇大量解雇劳工，他等于说还是在营业当中，所以说这个部分就不适用这个大量解雇劳工的保护法的部分，同时资方他也没有办理歇业，所以说这个部分也没办法来申请这个劳动部劳工局劳工保险局的积欠工资垫偿基金来垫付相关的薪资等费用，那这个后续要跟议员报告的，我们昨天那个有关调解不成立的会议记录今天我早上今天已经批示下去了，就会函送给这些劳工朋友们，那现在劳工朋友们拿到这一份文件之后就可以来诉请法院行法律的程序来取得这个债权，那后续我们本府能够做的部分就是说来协助这些劳工朋友们比如说透过那个这个法服基金会来积极来协助他们来争取他们应有的权利。谢谢处长，那另外请教一下处长，刚才提到这个针对大量解雇这部分，那针对我收到陈情的个案是在他们4月10几号提出这个大量解雇之前，他就已经受到解雇的这部分的劳资纠纷，是不是也包含在这个处长刚刚讲的这个部分里面？报告议员你提到的那个周先生的个案他之前他有积欠工资，但是到后来经过调解之后院方有给付他工资了，但是他的问题是在这个院方报大量解雇劳工的这个计划的计划书上来之前所发生的事情，他是主动跟
啊这个资方哈、哦、这个终止契约哈、哦，但是这个部分哈、哦、不影响到他的权益了哈、哦，他还是可以哈、哦、申请那个资遣费、哦、啊，所以说这个部分我们后续还是未来来协助他哈、哦，来争取他应有的一个费用。好，谢谢处长哦。那刚刚处长有提到这个后续可能就会进行这个法律程序，那我想这些被解雇的这些劳工哦，针对不管是他对于法律走法律程序的这个没有经验，或者是在这个资源上哦，我想这部分真的要麻烦我们处长，针对这些劳工哦，在后续走这个法律程序上的时候进行，然后给予这个最大的协助，这个真的要务必麻烦这个我们社劳处里面针对这些个案。每一个个案，我想都是一个，需要大家来协助的一个家庭的一部分、哦、另外、嗯，也要再请教一下这个社劳处处长、哦、就是针对平常我在跑这个社区的部分、哦、我看到很多社区在做这个，应该是说这个据点的时候，关怀据点的时候，我想看到很多长辈很开心，早上在里面不管做运动、学跳舞，或者是画画、写书法。啊，中午的时候一起吃饭，我想这个对于我们这个年纪，或者是爸妈哈、哦，有爸妈他们到达这个退休年纪哈、哦，有这样一个地方去很好。但是我在跟民众的互动过程当中哈、哦，还是有遇到很多民众哈、哦，他的家长、他的这个长辈哈、哦，还是待在家里。当然有很多种原因啦、啊，但是有其中一个原因哈、哦，他们可能不知道家里附近就有这样子的一个关怀据点。那我想。我们也看到这个社劳处哦，针对这些据点，不管是做评鉴也好，或者是参与这个小旗舰也好，都有很多的这个活动跟评鉴的方式。那在这里哈、哦，我也希望建议我们这个社劳处哈、哦，针对这部分在宣传上哈、哦，是不是可以说再来做加强，就是说加强让我们的民众，像我们这样的年轻人，可以知道说哦，原来我们家附近有这样子的一个关怀据点。我可以平常在上班的时候，就让我们家里的长辈可以到社区参与活动，然后促进健康之外，也可以让他有事情做。所以这部分、哦、我想要也要提出来，跟我们这个社劳处的这些处长、科长、哦、来讲提到这件事情。那另外，我也有参与这个几次的这个评鉴的过程当中，我看到每一个参与评鉴的这些，不管理事长啊、干部，他们其实都是义务职，非常用心。那过去我们常常看到他们在评鉴的过程当中，都是用这个书面来呈现哦。如果未来可行的话，有这样子的影片来介绍他们这样的社区，然后不只是达到我刚刚讲的，我们在网络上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家附近就有一个好的这个关怀据点，然后或者是说，他们在做评鉴，他们在跟其他社区里面的这些乡亲来推广说。啊、我们社区里面平常用心经营的多少东西，然后我们可以社区里面的居民、哦、可以把长辈带到这个社区里面来，那这部分是不是也请处长、哦、做相关的这个研议之后，或者是说可行的办法，那未来再针对这部分来积极的协助这些社区，当然最重要还是要照顾到我们这些居民、哦、因为台湾这个老年化的情况大家都知道，那长辈在家年轻人在外面打拼最怕的就是长辈无聊跟长辈的健康问题，那透过社区的活动，我想这是应该很好的部分，所以要麻烦处长在这部分是不是可以在做宣传上积极的来协助这个社区。好，谢谢这个议员对那个社区这个业务上推动的一个关心，那也关心长辈们他们的一个活动上的一个需求了。那有关社区照顾关怀据点，目前我们正式点跟示范点已经达到110个点，后续我们会在辅导这个社区来申请设立这个据点。那至于刚才议员刚才所提到的，就是说是不是能够透过影像的一个拍摄过程比较生动，让这些长辈们了解到说啊，原来社区里面的活动这么的精彩这个部分我们会来研议了。其实我们今年有一个社区培力的育成中心的计划，里面就有一个大小旗舰跟社区产业的联合成果发表会，这是综合的哈。那现在议员可能提到，就是说可能是不是找几个社区来示范哈？那是不是容许我们会后再来跟议员做探讨，看哪几个社区有这个意愿哈？我们经费上如果说许可的话，我们再来协助他们来办理这些影像的一个拍摄过程。好，谢谢我们的处长，处长请坐，谢谢大家。好，谢谢。